Hello， 朋友们，我廖全，今天闲的没啥事啊，吃顿火锅。正好一个北京的粉丝朋友给寄的2八酱，吃火锅正好。你北京还有粉丝朋友呢？哪没有啊？哎呀，这家伙五洲震荡，河北魏，四海之内皆兄弟。这还词儿呢？哪粉丝朋友都有。嗯。之前我家吃火锅都是要么是芝麻酱，要么是花生酱，2八酱就是给他俩掺一块了。啊，掺一块就是2八酱嘛。对，一个是2份，一个是8份，加不准。对，芝麻花生那个比例。顺便带朋友们看看我们这边吃火锅都吃点啥啊？这是冻豆腐、金针菇、牛百叶，这些玩意儿都是吃火锅必备的啊。还有各种粉啥的，还有这个墨鱼肠，最主要就那2颗肉，一会儿就得疯狂干肉。此时情绪，此时天儿，无事小神仙儿。老妈在屋里收拾火锅食材，我得动弹动弹，要不然一会儿吃不进去，空肚子。今儿天儿不错啊，我把这个乙妹园收拾收拾。黄瓜马上出来了啊，到时候还得给后边搭个台子，多整点梅花的。东北猫洞生活，物资可以匮乏，但是精神世界必须得饱满。开始收拾乙梅园了，收拾吧，他妈造的跟那个摄影师似的。这是皇上约会的地方，不是干苦力的地方。先把这露出来的铁用血先盖上，一会儿再整成白雪上面，板板正正的。血拿不走哈，太多了，好几吨呢。家里雪不够用了，出来搓点雪。这块雪白哈。今年雪还是小，往年这时候还缺雪，我天哪！我看未来半个月都没有那个下雪。不下雪不好玩，一下雪就好玩了。这雪多沙了。大自然的搬运工又上线了。你看这阳光是不是多好看？一瞅埋埋汰汰的。哎呀，阳上就翘白了。乙妹园的地基这就算打好了，关键是现在不下雪，下2场雪更好。那黄瓜还在外头呢。这个啊，它本身它也不属于胖菊啊。那你倒给做一个老17呀。果然在外边动弹一会儿，味蕾大开。妈，啥时候开饭呢？整好了吗？马上整好了，一会儿就开饭。你捞个酸菜去，咱再切点酸菜。捞颗酸菜啊！上回你们说我捞的太靠上了，就捞底下的。哎，酸菜火锅可好吃。你看这上面开白花了哈，大白菇。啊，这个透了，里边黄了，这个就行。今天吃2个锅底啊，一个酸菜的，一个正常辣的。我爸切他腌的酸菜，各有分工啊。老妈在这切羊肉呢，手切羊肉才是正宗啊。喜子在这倒2八酱啊，这个是不是得掺水？得卸啊，得卸酱哈，卸能好吃点。啊，就这么搅拌呗。对，等会儿搅拌它就多了。哎，闻这味儿是真香。哎呦，慢慢加水。但这玩意儿加水之后翻倍了，我感觉。卸的更绵密一点。多了哈。等会儿往里加点腐乳汁儿、韭菜花啥的。你还是你行啊，老吃去呀。我就爱这么吃。我家老演员登场了啊，鸳鸯锅子。两个锅愿意吃辣吃辣的，不愿意吃辣就不搞了。好。今年冬天第1顿火锅呢。现在开始配锅底啊。这个是海鲜酸菜锅底，这边就是正常辣的。这边都是小料啊，吃火锅必须得吃个全乎。食材准备完毕，就等开吃。我给你挑点啊。喜得调料我跟你说调的可板正了。芝麻酱，小米辣，香菜，辣椒油你知道吗？就等开锅了啊！这锅开的有点慢，都热了，都急得一个个的了，都急的。孩子都热了。2宝在干哪？开锅了，开始往里下了。2宝那个不下2个这个。行，你再把那个尝下来。你下肉，那肉呢？肉这儿。肉。
肉在这儿呢，又忘了。再弄点，主要就干肉啊再。弄点牛肉吧。哎，多了就冒了。嗯，这边等会儿吧，这边等会儿。哎，可以。肉卷子往里整。之前我做拉花，你们就说我做的像那羊肉卷子，像吗？就像这羊肉卷子有白的，你那拉花全是红的。我那是纯瘦肉的羊肉卷子。哎呀，肉应该是好了，好了好了，吃，这里真味儿，吃吧。来口羊肉。妈，我发现他们吃火锅都是一样一样涮，为啥咱家一吃就是一锅囊啊？咱这蒜他妈着急吃啊！你这一个个蒜啥时候能吃到嘴里？人也多呀，咱。哦，香。你怎么整的？吃到肚里不就差一起吗？咋吃到口儿都反正最终都到肚里。不乐呵你喝点啊，喝点红酒。有红酒的，整点儿，要么整点妈，红酒。你跟妈整点。气氛都到这儿了。嗯，气氛都到这儿了，整一个妈来，看我爸那个酒那个色儿，那不是葡萄酒，我这是泡的那，是白酒硬泡出那色儿的，老狠了。一身不油嘛。今天我就干肉啊，素菜我就不吃了。哎呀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到这儿了啊，录视频耽误事儿，得干饭了。营养啊，下厨，有。